哎呦，我老爸怎么把这个冰箱背出来了？这不是坏掉了吗？就放在牛圈里面一直，而且上面都有那个牛屎。本来之前说，要当废铜烂铁卖掉哈，我妈说留着占位置，我老爸就说卖也卖不了几个钱，还不如就放在那里。以后的话拿来装那个碗那些嘛，可以装一些东西在里面，只要洗干净。然后，现在的话，我老爸就把它背出来哈，准备用水洗干净。俺美家不是重新打了一个厨房嘛，我老爸说把它洗干净了之后，拿来放碗具那些。哎呦，你看脏死了，旁边那些都是牛屎哈。就放在牛圈里面的嘛，把这些抽屉啊拿出来，管他的呢，我老爸他自己拿出来的，就等他自己洗吧。这个冰箱呢，是我们家买的第一个冰箱哈，后面好像是因为断电了还是什么的，就是坏掉了嘛。不保温，就是下面不保温，不会结冻嘛。然后的话，就一直放在那里。现在我老爸拿这个洗洁精来洗哈，先把外面的洗干净。不知道洗不洗得干净哦，你看这么脏，哎呦，下面那些牛屎巴拉的。还别说，我老爸真的很会持家哈。看一下洗干净能不能用吧，能用的话就好，不能用那就白洗了。现在用这个刷子把那个脏的地方清洗一下，刷一下。这个小冰箱好像之前我们家是买成1200还是多少钱呢？这都是最老的款式了。现在的冰箱都是那种2扇门的哈，对开的那种。一看这个就很老式，这应该差不多是10年之前的了吧？反正时间很久了。哎呦，看着下面那个牛屎巴拉的，还别说，你们看，现在外面清洗干净了，看着都干净了。还有里面哈，再把里面这个拿出来，先从上面洗下来吧。能不能拿得出来哟？可以的。看我妈笑眯乐呵的，还是我老爸会持家。还以为洗不干净了，我妈都不想理我老爸哈，等他自己洗。看着洗的差不多了，又站在这里看，好玩，真的好玩。下面那个应该拿不出来了。下面的话倒是不怎么脏哈，主要就是上面。现在把里面这些洗干净。你看嘛，洗的差不多了，我妈才来帮忙。以后要是能够放一点东西进去的话，也还是可以的哈。反正我们家那边的厨房挺大的，放一个这个冰箱也没问题，还是可以的哈，是吧？